到堪帕拉之后，有一小会儿闲暇的时间，正好靠近植物园，于是在植物园里走了走，看了看花花草草，主要拍了一些澳洲的植物。植物园肯定是人为建的，但是看得出来尽量模仿原生的样子，所以有很多植物看起来就像是在野外野生的那样。还遇到了好几个澳洲大蜥蜴，这种大蜥蜴看着吓人，其实这个是不伤人的。这里面还有蛇，还真见到了一条，据说是世界排名第二的毒蛇。这里还有好多兰花，主要是大明石斛，等等一些澳洲原产的石斛，主要是养在石头上。我还看到有一些被绑在树干上，还看到一些野生的小花，有一些就觉得挺像是兰花的，不过我也不太认识。澳洲有好多的植物我都不太认识。Thank you.